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的4月1号哈。今天时光里，报的新闻比较多，巴拉巴拉巴拉的，我他妈听得我累死了。听完以后很失望，你知道吧？大部分都没怎么，还算客观。以他那个立场哈，我觉得是非常客观了。但是呢，也有一篇是他妈逼的，放的那个屁太丑了，我一会得好好骂他一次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先说一下他的新闻哈。他虽然说也算客观，但是好像态度也是有点问题。第一个是，习近平习主席啊，全程无防护考察浙江，全力以赴号召复工复产，对不对？这个事儿，我觉得没任何问题啊。包括他的态度也没任何问题，就是我说这个时光磊的态度也没有任何问题，因为复工复产确实现在确实是大事儿哈，确实是大事儿。现在整体的情况哈。好像看起来我们是复工复产了，但是整体面临的局面依然很严峻，因为现在国外都停了，操他妈了个逼的！我们之前想着，哎，挺过去这2个月，好好复工复产就好了，结果呢，现在国外一停，国内恢复了，但国外一停，反正我觉得这两个严重性也差不多哈，所以说呢，需要我们国家领导人，也需要我们去重视，确实也感觉最近呢，投简历的也多了起来了，我这边反正是感觉到了，但是整体的生意呢，确实是，你说有影响吗？有影响，但是你说吃不上饭了吗？我觉得那不至于。包括如果说后面进一步恶化了啊，就是说国外的环境进一步恶化，控制不住了，完全失控了，有没有这个可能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，那我们会不会问题也变得更大？我说实话哈，我反而感觉。那种情况下呢，倒不是说中国不受影响，我感觉中国到时候可能是受影响是比较低的，因为世界真的乱了以后，哎，这些钱，它是首要目的是保值，对不对？其次的目的才是增值。那国外乱了，你在哪里保值？哪个地方最安全？哪个地方才能最保持，对不对？他可能就不讲增值了，他只讲的中国最安全。所以说呢，我觉得真爆发了的话，中国应该是相对好一些哈，但肯定也有影响。我反正是感觉，如果说世界真的失控了，印度可能真的会变成受伤害最大的那一个。中美这两个国家应该都是，比较受益的哈，这是我的整体的看法哈，这不深入的讲，然后呢，第二个讲了一下高考这个事，操他妈了个逼的，停了，往后推了1个月，我说这个事挺好的事，但妈了个逼的石头吧，就是中国隐瞒了，你们自己心里清楚。然后你妈了，中国有没有隐瞒？中国有隐瞒了。咸宁那个事儿呢，就是我觉得就是。反正说不清楚哈，因为看样子是隐瞒了，但是这两个人呢，他的这个媳妇儿，家人都没有受到感染，而且是他们之前也表现出来是无症状的，所以说呢，现在有点说不清楚，但我估计大概率是隐瞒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要看一下政府的态度哈，政府现在态度是，复工复产很重要，然后呢，疫情。如实上报，现在也是非常重要。现在目前来说哈，我估计这个严重性的话，就是隐瞒疫情的严重性比这个，耽误复工复产的这个严重性还重要。因为你耽误这个复工不耽误复工复产的话，我们面临着损失是可控的。但是你如果说，叫什么？如果说这个隐瞒疫情的话，造成的损失是有时候是不可控的。现在所以说国内目前媒体哈，你看对这个隐瞒疫情，到处都在提。我反正是腾讯、头条啊，各个地方我都能看到这些新闻，就是说一定要小心。咸宁这个事，我去昨天也提了吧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我觉得石头那个说法是完全不成立的。为什么说要推迟这个高考1个月？我觉得政府出台的文件说得非常清楚，而就是公平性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说考虑到我们目前这种疫情的压力确实还有，对不对？你看湖北现在，无症状的这个感染者出来以后呢，哎，发现了这种情况现在依然有。
第二个呢就是公平性，我觉得公平性是最主要的。哎，说白了，你们之前也看新闻，对不对？国内的那个新闻就是说，北京的一个高考状元，他说我今天能拿到这个状元呢，主要其实是家庭，对不对？我家庭给我提供了，就是我就是，起跑线就比人家领先，然后我在起跑的过程中呢，我在跑的过程中呢，家庭能给我提供各种各样的助力，所以说呢，他觉得我觉得。这个是事实，我们也没有什么好隐瞒的。就是你说，两个家庭，一个穷的吃不上饭，对不对？一个，你可以全力以赴去准备高考，然后家庭呢，你说那种家庭，一般父母也是，就是说学历应该也是不差的哈，他还能给你提供各种各样的帮助，即便提供不了，还能给你钱，找到各种各样的老师帮你补习。那你说？哪个能考得更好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事实哈，这个是事实。所以说呢，你说隐瞒疫，不是隐瞒疫情啊，是疫情在中国爆发的这两个月，对哪种家庭的伤害更大？就是高考学子哈，你觉得是对哪种，家庭伤害更大？所以说呢，我觉得能往后延一个月，大家至少能相对再公平一点。这个事儿呢。我觉得也只能做到这个份上了，就和高考是一模一样的。你说高考公平吗？啊，公平他妈了个逼呀，对不对？人家北京是西藏，哎，但是你说他不公平吧？这个事也不能这么说，就是说仔细分析一下哈。你像全国不能统一一个考卷，这个事是有一定道理的。是有一定道理的，所以说呢，事实就是说，我不以我们个人意志做改变的，就是公平这个东西就是相对的，你一定要追求绝对的东西，他只能说心智不太成熟。目前来说，高考，还是非常非常公平的。我包括我自己，包括我身边很多，哎，从农村走出来的，那你说真的，改变人生最大的一步，其实就是高考。就是高考，所以说呢，我觉得这个呢，这个就是这个样子吧，然后又扯了一下这个打死人啊，打死人这个事儿，我觉得就没得洗了。这你中国在这方面做的确实不好，对不对？人家孙小果，人家又提出来了，我觉得这种事呢，反而也是石头这种人呢存在的意义。就为什么石头如果说他公正啊，公平的。中立的去报道这些新闻，你别夹杂太多的那个个人想法的话，我就不愿意骂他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咱不是那种人，对不对？像这个你说打死人了，他虽然说他符合所有的程序，但是从5期到16年就出来了。反正我觉得这个事吧，我还能理解。但是你说孙小果那个事是怎么发生的？你他妈，所以说他这个事儿就是。就是反而相对于民主这些东西来说，我觉得中国在依法治国啊、司法透明这方面，我觉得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啊。这个就算了吧。然后石头当然也炫耀了一下他这种民主国家的这种自豪感，说：“哎呀，你看什么，习近平出来那都是假的，那身边的人都是假的。我他妈了个逼的，我没见过习近平，但是我朋友。”当时是见过温家宝的，温家宝出来视察，我朋友是真的见过的，对不对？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你说我们假，那民主国家就没谁。他妈昨天刚爆出来个新闻，安倍是吧？安倍晋三，那么说慰问这些患者，那么结果是个假新闻，全在他们录影棚里面录的。所以说这个事儿呢，就那样，你别吹啊，别吹。然后还有特朗普的药推荐的好用，好用就好用吧，好事，美国赶紧控制住，真的是好事。然后呢，今天最主要的就是这个口罩了啊，你他妈了个逼的，别洗了啊，石头，真的别洗了，你那个说法存在着很大的问题啊，我们不扯这些，我们就只扯你的逻辑，是不是有无症状患者，对不对？无症状患者是不是活蹦乱跳？这些话都是你自己说的。那你告诉我，在没测之前，你知道他是生病了还是没病吗？咱不说口罩有病有没用啊，这对不对？你不知道这些事，你不知道你媳妇儿现在有没有感染，
对不对？你不知道你邻居有没有感染，那你也不知道你自己有没有感染。那正常来说，那一个社会如果说都不知道，都是未知的情况下，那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？那其实也好解决，你要么全民自觉的戴口罩，对不对？因为你都不知道嘛，你就是说大家都自觉，但是如果有不自觉的情况下，那就国家强制性的统一戴口罩就完了，对不对？不戴口罩就别出来，那这个事不就解决了吗？是不是就这么简单？那你说是这个戴口罩不戴口罩有什么好洗的？你自己都承认了无症状的这些感染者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？你怎么控制这个疫情？那就戴口罩嘛，对不对？现在问题是西方这些人，他们其实你说那种根深蒂固的看法，其实我觉得都不成立，主要是在媒体引导哈，就不要戴口罩。媒体为什么在引导？这是政府的授意，因为人人都戴口罩，没有口罩的话呢，老百姓他才不给你讲那么多呢，他只会想，你可以给他解释各种各样的理由，但是到他眼里，他只会想，操他妈的，为什么人家中国、韩国，人家能戴上口罩，为什么我们没有？那你就没有选票了，就这么简单的一个事儿，不需要洗了。我跟你说，这民没有完美的事情，民主它就是有短视性，你知道吗？就这么简单啊！你说中国对不对？中国当时也没有口罩，是不是？但国家不给你讲这么多了。当时我们也买不到口罩，我们都经历过。那国家不给你讲，你不戴口罩，你就不让你出去，你就别出去。你缺什么给你送，但是呢，你别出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这个事儿呢，就是他总是在攻击我们。但是你看，我直接拿他自己的事例，都能砸他自己的脚，没意思。哎，这一期就到这里哈，我们接下来讲这个中，不是中，美国、俄罗斯、沙特要坐下来谈石油，这个事可以好好唠一唠。